本期视频主要跟大家分享快捷指令规则启动的六种方式。第一种，应用内启动，打开快捷指令，点击任意规则即可启动。第二种，小组件启动，下拉通知中心，点编辑，下滑，点击快捷指令添加，即可在这边快速启动。如果某条指令无法在小组件显示，点击在快捷指令中自定，把未显示的打勾后即可显示。第三种，扩展启动，进入 iOS 系统任意扩展接口，即会显示所有扩展指令，点击下方编辑操作即可添加到个人收藏，快速启动。如果某条指令无法显示在扩展功能，点击指令右上角再点一次，开启在共享表单中显示即可。第四种， Touch 启动，长按快捷指令图标可快速启动排序在最上方的四条规则。第五种，桌面启动，在快捷指令内点击任意指令右上角再点一次，点击添加到主屏幕，点击添加即可在主屏幕上启动该规则。第六种，Hey Siri启动，点击任意指令右上角再点一次，点击这边的叉号，点击麦克风图标，输入语音指令后点完成，在 Hey Siri 后说出语音指令即可运行该规则。这里是 Apple， 关注我获取更多手机技巧。